10月22日，科技巨頭谷歌在旗下量子晶片上實現了量子計算突破性研究，於《自然》雜誌發表重磅成果。其 Willow 柳樹晶片成功運行量子回聲演算法，實現全球首次可驗證的量子優勢，運算速度較世界頂級超級電腦快1.3萬倍。原本需超算150年完成的任務，Willow 僅用昨天即可達成。雖然量子電腦的實際應用仍需數年時間，但此次研究是量子計算向實際應用邁出的一大步。谷歌工程副總裁哈特穆特內敏認為，5年之內，量子電腦可能在現實世界中得到實際應用。薩塞克斯大學的量子技術教授溫弗雷德辛格表示，谷歌的這項成果仍限於實驗層面，真正具備廣泛實用性的量子電腦需要上百萬個乃至數十億個穩定的量子位元。谷歌完成的這項任務還沒有達到人們預期的那種顛覆世界的量子應用水平，不過它確實是又一次有力的證明，顯示出量子電腦正在逐步變得越來越強大。